今天是一个下雨天，特别适合欣赏多肉，一口气带你看完我养的60款多肉品种。第一款冰玉，第二款陈梦露，第三本巴蒂斯，第四汉堡，第五莎莎女王，第六 Q 橙，第七黑橙也叫紫玫瑰，第八粉兔，第九白莲，第10白饺子皮也叫芭蕾舞者，11初恋，12轰动也叫泡芙，13白凤，14晨露，15白露，16圣卡洛斯，17白玉兰，18国版奶茶，19火狐狸，20卢氏10莲，21水莲，22香水，23奶茶，24白胖子，25布鲁兰，26雪爪，27丝绸面纱，28侧影，29粉布偶，30雪特，31露希腊，32冷香，33乔伊，34木糖醇，35冷橙，36天赐，37阿普琳娜，38恋曲，39金红仙子，40劳林，41玉蝴蝶，42凤橙，43尘埃玫瑰，44白月光，45碧桃，46赫拉，47白雪公主，48白菊，49梦之雪，50雪天使，51蓝鸟香槟，52雪兔，53德国香槟，54阿巴家人也叫如梦令，55红灯，56天鹅绒，57火计，58胖虎，59琥珀，60恩宠